接下来我们介绍一下编织花样的注意点。我们注意在拉动机头的时候，一定要拉过花卡的触感部位。拉动一次机头，机头就记住花卡的花型。如果我们机头没有完全左右拉过触感，或者在拉的过程中打开机头，那样花样会出现乱花现象。还有一个要注意，机头在拉动的时候不要拉出导轨棒。如果我们机头拉出导轨棒，那样花样会出现乱花。如果我们机头拉过导轨棒，出现乱花的现象，需要让机头重新记忆花卡。接下来我们介绍一下在编织过程中，机头无法移动的时候应对处理。就像这样，这时候我们不要强硬拉动机头，打开释放机头杆。这时候凸轮就被抬起，机头就可以朝行进方向移动。拉过这一行后，我们拿出线将这一行拆掉。我们将编错的一部分从织针上拆除，并且让机头重新记忆一次花卡。接下来我们将机头空走一行，这时我们打开释放机头杆，并且将花卡杆锁定，然后空走一次机头。完成之后闭合机头。
重新将线放到线口，解开花卡锁定，继续编织。还有一种情况，当我们机头无法拉动，打开释放机头杆仍然无法拉动的时候，应该怎么做？这时候我们不要勉强拉动机头，应该松开机头连接板上的螺母，将连接板拆下。机头不能逆向拉，要按照机头行进的方向拉动。如果我们反方向拉，移动机头后，再重新将连接板装上。我们在修整的时候，一定要将编织错误的针目从织针上拆下。这时候，我们要确认线圈是否在针舌里面。接下来，我们将织物从机头上拆下。这时候一定要记住将重锤拿掉，凸轮杆放在零的位置。我们在拆下织物的时候，注意织物不要卷到毛刷里面。在拆的时候可以用手挡一下，然后移动一行。这样我们就将织物从机器上拆下。接下来讲解下当织针出现损坏的时候，如何来进行更换织针。更换时可以用细的铅笔或者其他工具，两边都可以将压针条推出。从这边推，我们抽出压针条就可以从另外一边出来了。我们抽出压针条到需要更换织针的位置，部分的织针是浮在针床上的。接下来进行织针的更换。首先将织针放到地位，
关闭针舌，然后拿住针柄朝上拉，就能够取下支针。在安装支针的时候，将支针插入针槽内，因为针床下面有弹簧，所以我们要一边压住针柄，并将支针推至 A 的位置。因为我们抽出压针条，一定要用推针板压住支针，慢慢地将压针条复位。这样支针更换就完成了。接下来我们在起针的时候，可以用起针线，或者在进行废线编织的时候用到。下面我们开始操作。我们将线放到1号线口，凸轮杆放到0的位置，密度稍微调大一些。这样我们就起好了一行。在针床板的两边，我们将起针线放到所起针的沉降、针内侧、针钩的外面。然后拉紧起针线，这样我们就可以放掉起针线。然后我们将挂在挂钩上的起针线松开，从板面将起针线拉出，这就是用起针线来进行起针的方法。接下来我们讲解首先，我们将起针线放到1号线口，这时候将密度盘稍微调大一点，然后拉动机头，
这样就用起针线编织好一行。接下来起针线分离的部分。上面是正式编织与正式编织物，下面是废线编织。这样抽出起针线。这样就将废线编织与正式编织物分离了。接下来，我们讲解一下机器的清理方法。这个是清理刷，清理刷用来清理编织时。这是机油机器拉动比较重的现象。机器拉动比较重的现象，这时候我们用机油来清理导轨棒。加上机油后，我们来回拉动机头机型，使机油均匀地加在上面。另外，在针床的部分以及针头的凸轮部分，也用机油来进行护理。加上机油后，一定要用布擦拭干净。这就是机器的清洁方法。